also our fight for our independence and our sovereignty. Thank you so much. 俄乌战争哦，造成乌克兰人民的痛苦。我感同身受，这些车辆呢要远征一万多公里，大概在八月的时候就会送达波兰转乌克兰。以上呢全部是由老百姓自发性的来发动这个的人道援助，那最主要是真的把台湾爱好和平啊，拒绝战争的心理，那我们一起去帮助乌克兰的朋友。这些车辆呢要远征一万多公里，大概在八月的时候就会送达波兰转乌克兰。以上呢全部是由老百姓自发性的来发动这个的人道援助，那最主要是真的把台湾爱好和平啊，拒绝战争的心理，那我们一起帮助乌克兰的朋友们，谢谢。俄乌战争哦，造成乌克兰人民的痛苦哦，我感同身受。在今年的时候一品堂过年跟我拜年，推了一个连结，他们捐了55万人道援助给乌克兰，那我就说加一，所以呢我也就捐了60万台币给他们。一辆救护车从阿拉伯买二手的，大概20年需要花到60万台币啦。一般救护车呢是大概是5到7年，那消防车呢是大概是15年以上。台湾政府保养得很好，拿报废程度的车回来修修看，既然让我1:1的把它还原成功了，而且性能呢，我也觉得说没有问题，都可以继续工作。这些东西都是很好的车，是。如果我们把它整理、翻修、翻新，是啊、那让它可以在第二个地方去救人，那是不是很棒？对，就它是报废的车辆，这些车辆、这些救护车在台湾是不可以再领牌的。可是呢，我们已经把它翻修像新车一样了，整个从底盘到整个外壳，包括它的功能性，就是消防系统，我们都请专业的正在维修的人来帮我们整个又翻修过了。消防车、救护车，你怎么把它翻新的？首先呢，要人家愿意捐，然后我们再派人去看、去试开、去评估维修费用要多少钱。先送引擎厂把底盘、引擎该修的、该换的全部都把它弄好，包括轮胎。而后呢，才去烤漆厂把钣金的前车该钣金、该坑漆的全部把它做好，再送电机厂把汽车的电机又再检查一次。那么这里面呢，救护车的情况最特殊，因为乌克兰是用220电弧的电压哦，所以我们必须把救护车上面原来110或者是没有把它修复成220，从国外再把原住型插座买回来，那最后才送到我公司，由大量能力把它整个美容清洁完之后才送到这里来的。是好，那总共花了多少钱？将近千万了。